来给你们看一眼啊，带汤带辣椒2斤啊。咱家没有辣椒素、辣椒精啊，全是辣椒出的辣味儿，老人、小孩、孕妇、宝妈都能吃啊。没有科技与狠活，这个鸡爪子不是干的乎的鸡爪子2斤，是带汤带辣椒啊。鸡爪子能占到写的大于等于60%，能占到60%就已经很不错了啊，姐妹。来，你们如果之前买过29、39.9的品质，能接受那个品质的你们就下单，接受不了的大家别下单啊。这是万万首播带货拉流量啊，过几天就恢复原价。为什么这么便宜？23.8到手2斤啊？因为拉流量，过2天打上标签了就涨价了啊。今天喜欢吃的赶上了，每人限购1单啊，姐妹能抢到的给万万留个小关注，谢谢大家啊。心态好一点得分咋回事？拆了一罐又一罐的，然后眼瞅着呢还那个啥，哇，那个可以多拍吗？宝宝，你可以试一下子啊！我往这个罐里扒拉点得了，省着往起端了。我喜欢吃柠檬的，我喜欢吃柠檬的，那不是心态好不好？你在别的直播间上过当，凭啥我给你买单呢？对不对？上来就来一句啊，通常都啥样？通常我还觉得人都是善良的呢，哪来那些黑粉啊？没限购啊？那你退1单吧。你咋那么皮呢？现在饲养员，他们更皮吧？一说限购1单，他们拍2单也没限购，那你就退1单，你能配合我一下子？60%的固体物，小月，60%的固体物啊，大于等于60%，这写着呢，你看，能看清吗？大于固体物、固形物啊，大于等于60%，保质期冷藏10天，冷冻保存的话，保质期是40天啊，40到90天，它俩辣度是一样的，只不过说的柠檬呢是酸辣，然后一个是蒜香的。之前我只卖柠檬的，因为我喜欢柠檬的，但是有一部分姐妹喜欢蒜香的，所以蒜香也给你们上了。然后你们呢？如果说能吃辣的，回家觉得辣度不够，咱们可以自己啊，姐妹们拌点辣椒油，因为它没有科技狠活的情况下啊，没有科技狠活的情况下啊，它达不到那个爆辣。如果说爆辣里边的辣椒会更多，全靠这个辣椒泡出来的辣味儿，所以说达不到那么辣啊，宝宝崩上汁水了，正常。哎呀妈，我昨天都崩眼睛上了，可杀挺了。鱼蛋多不多？总共2斤，再多能多哪儿去？还有汤呢，对不对？昨天晚上就没播上，因为这2天播的时间长，2场快连一起了。昨天第1场就10点48下的播，你说那11点还咋播呀？也不饿呀，吃不进去呀，真的也不饿呀。汤多那不至于啊，那咋能汤多肉少呢？固体物60，你汤最多也就40呗，固体物还大于等于60%。看几点下播，如果10点多下播，11点那场就不播。但我这2天看看不行，我12点40播一场，播小号行吗？播万万爱美食那个小号，播一场唠唠嗑不带货的。你看。鸡爪子是脆嫩弹牙的，没有任何腥臭味儿，吃起来你听这个声，爽脆的，不是那种软塌塌的。东北屋里零上20多度。来，鸡爪子库存又没有了，又没了。你们都拍着了没？再拆一个看看，我给你拆一个啊。3通1达加顺丰冷链发货，泡沫箱加冰袋啊，常温储存不了，冷藏保存10天，冷冻保存40到90天啊。纪晓金，帮我拆一个，小号叫万万爱美食小号，我是起名费。你帮我把一下，把这搅一下子。好嘞，等会儿啊。这
这个号就叫万万爱美食，那个号就叫万万爱美食小。